好，大家好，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我们的这个克索斯的这个 TX2啊手机直播音效卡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外包装盒啊。那打开之后，我们看到它有这个USB 的充电线啊，这充电线。那这边还有个直播线跟伴奏线，那还有这个保护跟这个说明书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那我们今天使用的麦克风是 Rode NT1。好，那我们为大家介绍呢，这边有几个这个面板上的旋钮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是监听音量啊，就是我们听到的声音啊，我们听到的声音。然后回音大小，那我们回音如果开大的话是像这样，回音变大。那这样的话回音就变小啊。那现在完全就没有回音。那如果有一天我们再见面。那我们把回音开大啊！如果有一天我们再见面，不一样哈。那我们把它开到适当的大小就可以了。那这边呢是你听到的声音，但是不是网友听到的声音哦。这边的话就是网友听到的声音，或者是在17UP 啊、抖音上听到的声音，或者是你在这个欢歌、高歌啦、天籁 K 歌啊这些。全民 Party 上面网友听到的声音是这边啊，这个两个是不一样，这是你听到，这网友听到。那这是麦克风的大小声，这是伴奏大小声。那伴奏，比如伴奏手机、伴奏电脑，一般我们开到最大，啊，那这边开到最大，然后这边再来调啊，这样比较好。那这边是高低音啊，现在我们低音是比较加重，高音比较小。那我们听到的声音是这样：如果有一天我们再见面，那我们把它相反。如果有一天我们再见面，好，这样子是声音比较尖锐啊。好，那这个调整的这个幅度呢，大家都可以自己去斟酌哈，把自己的声音呢变得在表演的时候呢达到最好的境界哈。那适当的调整，它每一首歌或者是每个段落都可以做适当的变化啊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这边有个耳返。那耳返就是你要不要听到你自己讲话的声音哦？你自己的耳朵要不要听到返回的声音啊？叫做耳返啊。那这边是电源啊，这是整部 TX2的电源开关在这边啊，不是后面，是前面这边是电源开关。那这边是很多音场，比如 KTV 啊，是这样，现在是这样。好，这是录音本的声音啊，录音本的声音是这样的。那再下来是音乐厅的声音是这样，好，这是音乐厅，这是不同的音场。那你可以用原声，就是没有回音了啊。你这边调回音，它也不会动，它也没有回音啊。那喊麦的话是低音喊麦是低音加重，给它带一点磁性。那闪避的话就是那回音关小一点哦。如果闪避的话，按下去的话，就是你放伴奏的时候呢，它会背景会自动变小声。现在我们把它换成 KTV 模式，比如说我们要放伴奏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按闪避，这样我们一讲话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，好像伴奏就变小声。我们一讲话，它就会变小声。再举杯祝福后都走散，只是那个夜晚，我深深的都留藏在心坎。长大以后，那我们这边还有个消元音啊，消元音这个功能呢，大家请注意，它不是100%有效哦，它有时候只有6%到70%的有效。比如说我们现在放这首歌，我们按消元音。它消的不是很完全不大好。勇敢是什么？所以消元音不是100%要看歌曲只有6到70%的有效。那有变声，这是男变女男变女的声音这是女变男人声音女变男人声音。
哦，这是娃娃音。这是娃娃音，娃娃音是这样。这是魔音，魔音是这样。哦，这是电话音，电话音是这样。哦，这是电音。好，电音的话，一般在 rap 或者是快歌的时候才会用到。那我们一般比较，没有特别需求的话，比较不会用到。好，那有需要的朋友也可以看，简谱上的调性啊，调性它可以看出它的这个需要电音的调性是哪个调啊？它这个不是升降 key 啦哈。那比如说，如果有一天，那我们再换一个。我又回到相遇的地方，一个空旷寂静的地方。后面有一个抖音，叫做电音哈。那我们把它回到 KTV。好，那另外这边有一些呢，就是那个我们的这个特效。Round 1. First blood.我太难了。好，这是一些特效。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背面啊，背面有一些这个选项，我们看最左边这边是充电头，那就是我们需要充电的时候，我们使用它附的这个线来充电啊。然后最左边的第二个呢是 AUX， 这是就是我们的伴奏哈，这条线现在拉挂这边，这边就是伴奏，可以接平板电脑来的伴奏都可以的啊。那这边呢，这个是耳机啊，那音箱啊，耳机音箱是一样，我们这边现在我们耳机接音箱的地方也是可以收音的哈，可以接2个耳机，那甚至可以接第3个耳机。那第3个耳机是有带麦克风耳机哈，它也可以传输声音啦哈。那这个就是耳麦哦，带麦克风的耳机就是耳麦，一般耳麦的话就不用麦克风，它也可以使用，不用插话筒1、2啊，它直接就是用耳机上的麦克风也可以讲话。那直播1、2呢，它也可以，比如说你是不是抖音这边是 7UP 可以2个平台2个直播手机使用。那这个幻象电源呢是在这边哈，这个是白色的按钮，按下去它才会使用幻象电源。比如说这条红色的线，是我们在网络天空如果购买的话，我们就会送给你这一条 DX2 专用的这个幻象电源的线啊，因为我们现在使用的是大振膜的这个Rode NT1。哦，这次一定要用幻象电源的麦克风啊，比如还有像AKG 的 P120啊、P220啊、MXL 啦、990啦、770，或者说像一些一定要说明书上写一定要幻象电源的，像 UP995、996、997、A9300这些麦克风呢，它是一定要幻象电源的，那你就只能插这个口，插这里是没有用。那我们 DX2 有支援幻象电源，那如果你使用像这一种线的话，又是一些规定一定要使用幻象电源的麦克风的话，那你用这条线插在这里呢，它是无法感应的，然后没有办法作用，一定要用我们这个另外这条线。那这条线我们网红天空是有在买这个 DX2 的时候是有送给你的，像那个深蓝的 T2058 ISK AT100 UP660啦这些麦克风都可以插话筒2话筒2。如果你是使用那个安卓手机有 Type-C 的，那要买转接头。那如果是 iPhone 的话，也要请买转接头才能够使用我们的这个科索斯的 DX2。那以上我们简单的说明啊，那详细的使用办法、购买方式呢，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。谢谢各位。